我觉得影像对于年轻世代重要性在于创造，记录起每一个青春成长的重要过程，可以把你关心的事物让社会看见，也可以透过这个影片得到支持跟力量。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热青年，今天我们走可爱风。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热青年。今天我们走可爱风，以动画的方式跟大家打招呼。我觉得影像对于年轻世代重要性在于创造。我们除了透过影像来感知这世界多元样貌之外，也可以透过影像表达我们对这世界的想象。我觉得影像对于年轻世代重要性在于它是一个新的语言。未来在台湾的不同品项的一些农民，他们也可以有一个好的一条路，我们可以一起往前去走了，让他们可以真真切切的去感受到另外一个他们可能从来没有想象过的、体验过的另外一个世界的样子。透过实作，把教室跟真实世界的界限做更模糊，或甚至是运用身边的知识，带着孩子们改变身边的问题，有一个应用的场域。我们除了说我们在网络上，我们开始有一些 YouTube， 甚至我们可以做一些 Podcast。所以，我们透过拍自媒体，透过 Podcast 也好，透过影像的拍摄。小爸爸，我现在找朋友来了，让更多的都市人可以从逛市场过程里面去认识人与生活之间与农业之间的息息相关的重要性，这样子。我们能够透过影像的方式记录起每一个青春成长的重要过程。这是我国中最好的兄弟，前年他因为开枪杀死人，然后他进到成人监狱。我们都可以透过影像，不只说故事，我们也可以更认识我们从来所没有接触到的事情。他们可以更直觉、更敏锐地去捕捉生活的场景，然后来诉说自己的故事。大家的想象可能是一群生病的人，然后聚在一起，可能是感觉很沉闷的。年轻的病友聚在一起，其实是很开心的。没有办法参与这个活动的病友们，也可以透过这个影片得到支持跟力量。可以把你关心的事物让社会看见，所以如果你懂得用影像去跟社会沟通，去诉说你想要诉说的那些故事，其实是非常有用的。时尚产业已经是全世界第二大污染源，如此消耗资源的衣物，它在台湾每一分钟以438件的速度给丢弃。我们可以把社会的不为人知面向以及环境的破坏问题，让更多人可以体会得到，甚至有感而发地去落实一些解决之道。如果每一件衣服它都有一个故事的时候，其实慢慢的大家就会懂得如何去珍惜这件物品。你也可以感受到自己能做到什么程度，那这是一个很好的量尺。那因为年轻世代可能有些时候比较容易不知道自己现在走到哪，不知道自己成为谁，但在影像的世界里面，你有很多的戳点可以帮助你找到自己的定位。热青年2023影像陪你工作坊，故事超进化，等你来报名。